是黄昏日头那照爱人的门口，子萱穿这个衣服，然后还要做这个舞蹈的动作，然后这个设计、这个节奏、唱歌，有没有很困难？有啊，最困难是什么？要换道具。换道具对不对？嗯。你会觉得你后来把伞放下来，然后拿那个扇子的时候，就是有点开始要唱的时候有点赶。对。对，所以这个都要算准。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经验。好，我觉得你今天这三首歌下来，你是最有那个复古的味道的感觉。然后不管是你的装扮啊，你用的道具，还有你选的这首歌，哇，我都觉得好像回到几十年前那个气氛的感觉。所以你把这首歌的气氛表演得非常好。然后我唯一会比较建议就是说，这种歌哦。它有一些转音，那这个转音的部分我觉得你可能可以再多练习一点，然后在唱的时候让它更清楚一些。好，那你如果你的转音啊一些歌唱技巧慢慢，你现在才13岁、欸嗯哦、那我相信你还有很多空间可以进步。好，那你如果把这些比较譬如说比较 Enga 方面的歌唱技巧去把它练一下的话，你下次会唱得更好。嗯，好、哦、加油。好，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谢谢。